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是咱们自制的酒精炉，这个用方管焊接的，上面下面焊了一个盖儿，中间这个铜管准备的以后放电加热私用，万一酒精气化不好需要加热。这个是加酒精的口，这儿加酒精。这个是盘的铜管，这个是喷头，点火喷头。一会儿咱们加上酒精，点火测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燃烧。酒精到这里是液体，一旦点燃火以后，这个铜管发热，就把酒精气化了，变成气体了，然后就进行燃烧。这个一旦燃烧，火力特别足，炒菜都没问题。下面就进行点火测试，火力超级猛。火力有点不稳，这是初级产品。火一会儿大一会儿小，应该就是这个铜管盘的圈数有点小了，多盘几圈应该会好点。然后再安装一个阀门会更好一些。这玩意儿要做好了，在户外做个饭都没问题。关火吧。关不了了。怎么关不了？关火，吹灭它。吹。倒水。现在已经关火了，吹灭它，没按阀门，按阀门关阀门就可以。刚做出来测试一下嘛，不知道有没有网友做过这玩意儿，给提提建议啊。这个还有点浪费酒精。现在就是这个铜管盘的圈数少，盘这么高能好点，它这个液体有个气化的空间。这个铜管是空调上用的6个的铜管。现在这个管还烫手啊，特别热。这个酒精是液体的，通过加热以后气化燃烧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